快乐生活，省钱好丢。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乐活好丢。近期呢，Macy 百货又有大批的好物开始促销，家居用品、服饰以及是护肤品都有优惠，价格也很划算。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我们来看几款减价的家居用品。这款呢是一个不粘锅，是一款呢集实用与美观于一体的优质的厨具，可以煎炒炖煮等等，适合各种的烹饪任务。那么锅体的直径大概是10英寸，锅身是轻巧并且坚固的，导热迅速，烹饪效率也非常高，而且呢附带一个蒸笼，可以方便的蒸制各种的食物。此外呢，锅体内部还添加了陶瓷的涂层，不仅是确保了食物不会粘锅，清洗也非常方便。原价需要184.99美元，现在特价77.69美元。下面这款是 Crisna 的电热水壶，容量呢是1.7升，功率是1500瓦，具有6档的温度设置，能够快速的将水加热到所需的温度，省时又省力。此外呢，这款电热水壶呢具有自动关机和防干烧的功能，能够避免意外事故的发生，可以放心使用。原价是99.95美元，现在特价79.95美元。下面来看这款保鲜盒套装，含有5个不同尺寸的带盖的保鲜盒，能够显著的延长食物的保鲜时间，防止细菌滋生，也能够让厨房变得更加整洁。而且呢，表面光滑细腻，易于清洁打理。原价是115美元，现在特价91.99美元。接下来这款是 Hampton Beach 的电熨斗，配备了强大的蒸汽功能，能够快速的清除衣物上的褶皱，适合处理各种难熨的面料。使用完毕之后呢，只需要轻轻的按按钮，那么电线便会自动的收回，存放会更加的简便，减少了电线缠绕的麻烦。原价是71.99美元，现在特价42.99美元。接下来这款是森汉的床品套装，含有被子还有枕套，面料触感是柔滑而且亲肤，不会对皮肤产生刺激。被子蓬松而不沉重，能够提供温暖的包裹感，适合全年来使用，能带来安稳舒适的睡眠体验。有绿色和蓝色2种样式可以选择，原价是80美元，现在特价24.99美元。下面来看这款毛毯，长70英寸，宽50英寸，质地柔软，手感顺滑，盖在身上也是非常的舒适，而且呢易于收纳和携带，无论是在办公室用还是在家里用都非常的不错。有11种花色可以选择，原价是30美元，现在特价13.99美元。接下来看这一款的是马克杯的4件套，容量呢都是10盎司，耐用并且容易清洁，而且呢可以堆叠起来，节省空间，存放更加的方便。每个杯子都会有不同的图案，可以让人在享受饮品的时候心情更加的愉悦。原价是72美元，现在特价34.99美元。好莱坞之星广告表演学院专注于优质的广告表演教育，提升学生的自我认知和商业思维，助力学生在舞台上自信出色，赢得声誉，并在竞争当中脱颖而出。联系电话626-949-8808。下面我们来看几款减价的服饰。首先呢，这是一款衬衫，采用了柔软透气的面料，舒适贴身，独特的扇形花边呢，使这款衬衫看上去非常的优雅，也使整体的造型更具有层次感。有蓝色和米白色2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78美元，现在特价54.6美元。下面这款是 Chatter Club 的羊绒外套，不仅是轻盈透气，而且呢保暖性极佳，非常适合秋冬的季节来穿。设计简约大方，非常的百搭，实穿的同时呢不失时尚感。有咖色、黑色等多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189美元，现在特价132.3美元。接下来是一款毛衣，它的领口较大，方便穿脱，袖口是紧缩的设计，使整件衣服显得干净利落，整体是蓬松轻盈的，穿上它让人感到无比的舒适。有咖色、黑色、绿色等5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69美元，现在特价48.3美元。接下来这款呢是男士的夹克，袖口和下摆采用了螺纹的设计，能够有效的阻挡寒风的侵入，增强了保暖性。整体的版型会较宽松，穿上没有束缚感，也不会显得臃肿。这款外套非常适合搭配牛仔裤或者是休闲裤打造时尚又舒适的日常造型。原价是250美元，现在特价100美元。接下来这款是一个男士的马甲，采用了防风防水的面料，既保暖又不会显得笨重，可以轻松的与长袖、衬衫或者是卫衣来叠穿，日常通勤、户外活动都非常适合，可以说是秋冬季节的必备单品。有多种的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60美元，现在特价24美元。接下来这是一款短袖面料含棉量是高达60%，那么手感柔软、舒适透气，非常耐穿。这是一款充满活力和个性的单品，适合追求休闲风格的男生。原价是20美元，现在特价12.99美元。
接下来看这款男士的休闲短裤，面料柔软而且富有弹性，穿上是活动自如的。腰部采用了拉绳的设计，方便调节腰围。此外呢，短裤的侧面配有实用的口袋，便于存放小物件。有墨绿色和米白色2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49.5美元，现在特价29.45美元。下面我们来看几款特价的护肤品。这款是眼霜，含有维生素 E 还有寡肽等成分，能够深层的滋养眼部的肌肤，改善眼部干燥和细纹的问题。它的质地轻盈，使用后没有油腻感，持续的使用呢，可以让眼部的肌肤变得更加的明亮紧致。一管是0.7盎司，原价是24美元，现在特价20.4美元。接下来这款是海蓝之谜的护肤套装，含有60毫升的面霜和15毫升的眼部精华。海蓝之谜面霜质地浓厚而丰盈，涂抹在肌肤上能够迅速的融化，形成一层滋润的保护膜。长期使用呢，可以明显的减少皮肤上的皱纹还有细纹，使皮肤看起来更加的光滑和水润。海蓝之谜的眼霜添加了海藻精华、矿物质、维生素等成分，能够有效的改善眼部的肌肤问题，如细纹、黑眼圈和眼袋，使眼部的肌肤更加的紧致有光泽。这一套的原价是510美元，现在特价433.5美元。下面这款是伊丽莎白雅顿的精华，也是一款深受欢迎的抗老精华。它的核心成分呢是神经酰胺，能够显著的改善肌肤的纹理和弹性，淡化皱纹和细纹，令肌肤看起来更加的紧致和光滑。一瓶呢是有90粒的胶囊，原价是125美元，现在特价106.25美元。接下来这款是雅诗兰黛的 DW 持妆粉底液，质地轻薄但遮瑕力很好，无论是色斑、暗沉还是毛孔和皱纹，它能够轻松的遮盖，使肌肤呈现出光滑细腻的效果。许多的网友评价称啊，在炎热的夏季或潮湿的环境当中，其他粉底液呢往往是容易脱妆或者是斑驳，而雅诗兰黛 DW 的持妆粉底液却能够抵抗外界环境对妆容的影响，持久不脱妆。一瓶是1盎司，原价是52美元，现在特价44.2美元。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想了解更多的优惠信息，不要忘记关注订阅洛城焦点频道。周一到周五的晚上7点，我都会带给您精彩的乐活好丢。我们下期见。好莱坞之星广告表演学院专注于优质的广告表演教育，提升学生的自我认知和商业思维，助力学生在舞台上自信出色，赢得声誉，并在竞争当中脱颖而出。联系电话：626-949-8808。